大家好，我是小尔莎老师，我是一名环球旅游博主，全职做了有两年半的时间了，希望能够去更大的世界，就是去看更美好的世界。自己可能更适合的工作并不是能够一眼看到头的大学老师的工作，而是那种能够不停地有新的变化和挑战。整体来说啊，2017到2018年比2016到2017年有了比较明显的质变，粉丝量多了可能600多万吧。我在藏区的时候就是有过特别严重的高反，然后还有一次呢是在西藏的这个拉萨去羊卓雍措的路上出了车祸，大概走了2/3的路程的时候，就是司机刚好回头跟我讲话的时候撞到前面的车了。然后当时一看镜子的时候就觉得全部都是虚。首先你要有足够的体力，你需要克服时差、温度，然后还有食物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工作对于很多人来说，可能首先是身体的挑战，那其次的话是心理。所以可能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简单，你要能拍，对吧？然后拍可能是拍照，也有可能是拍视频。其次的话是你要能写，最好还能说会道，因为可能你还要面对镜头跟观众直播沟通。那我是希望说能够把这种美的东西分享给更多的女性，就是鼓励她们在自己的人生道路上勇于尝试，接受美好的事物。我希望在自己有生之年呢，除了自己能够活得很有意义之外，能够用自己的理念也好啊，你的故事去影响更多的人，然后让他们也能够有机会获得更美好的人生经历。梨视频 APP 等你下载。